阿伯，你较早少年的时阵是食啥物头路啊？都企鹅啊，大鹅鸡啊。哦，蚵仔真的蚵仔哦。阿伯，你敢知影口腔人上惊就是食槟榔、啉酒、扑薰。啊，你三项有2项，安尼足危险的呢。有啦，卫生所医生都拢有咧讲诶。所以你家己嘛拢知影吼。嘿，啊，恁讲食槟榔无，啊无食是要安怎过生活咧？一定爱改啦，知无？哦，你来看这相片哦，这拢是口腔人病人开刀的相片啦。啊，这画的是喙齿规个拢烂去，啊，画是喙皮肉爱塞到红马滚，爱用尻川的肉来补啦。哦，所以真唔得啦。佮再讲吼，因为你嘛有啉酒的习惯。讨海人哪有讲迄无啉的啦？唔是啦，安尼你生歹命的机会就较悬啦。好啦好啦，这我拢知啦，嘿啊。你甲想看卖啦，你这年岁有啊，若到这个地步，爱护厝的人来家你照顾，嘛足辛苦的。所以你这啉酒、补槟榔，拢爱甲改起来，较好啦，知无？哦。